桃园一个后生的西门做道师傅，除了上网好技术，人家的旧本单同研究都相关的本从商品，和东中心自家企业安排之内的文化传递，对本人认识同体验完全打铁，多多启动顺风环境的文化历史，小家游客和客情理了解桃园都去上面之美。听听记者吴志军地面顶的镜头，恐吓来去看。好，欢迎大家来到我们的打铁一日游，有没有闻到炭香味了？好，那我们等一下呢，我们有六个难易度，有难从简单到难的夹子，还有从轻的到重的铁锤，我们等一下都可以尝试看看。西门动力专家卢俊义带领游客去到加速打铁产业，一开始是个多福的甘肃头牌的打铁空间同环境气氛。好，那我们先跟大家介绍一下，这里呢是我们的打铁的起家厝。我们以前中立啊沿新街那一条路上有非常多的打铁店，那我的阿公呢就是在那里像打铁店学的，3年4个月学成了以后呢，他来到这里起家，开始了他的打铁生活。就是我们今天是做就是一个打铁的文化洗礼，我们的老家是从这里开始的，所以我们从这里开始，我们带着大家从一开始的我们到我们现在的现址做厨刀的地方，然后我们就有这边在这边让大家体验一下我们以前的打铁的感觉。今天的文化顺利的有给当地片的体验发通，就会二来体验一下传统的打铁文化。今天二来参加一下今天的欣赏哦，打铁运用的大刀将会轻可能。我们要先把我们的铁烧红了以后呢，再拿出来放在我们的牛铁簪上，然后再敲打它。那我们在敲打的时候呢，我们的手不需要太用力，我们只要顺着刀的铁锤的重量轻轻的放下来就好，不然这样会很容易长时间使用的话，我们的手会受伤。那我们也可以大力一点点，对，去感受到就是打铁的一种力量的感觉。因应文化顺利的发通，是先用简单的打铁体验揭开序幕。我们拿前面，对，拿前面，对对对对。好，那铁锤呢？你要用中的还是高的？对，好，先去试试看打旁边，不要打铁。对对，好，感受到好用力，可以，很好，就是这样，这就叫打铁。打破蒙面过去打铁的情景，每本民众甘肃味道，头摆传统产业工种的样貌同神话故事。以前在这边进来是没有路的，所以都会走火车的铁道。那后来因为实在是太危险了，我阿公呢他们就出资，我们铁工厂就盖了一座桥，那也为了那座桥命名，所以那座桥上面有铁工厂的历史痕迹，所以我们也会经过那一座桥，然后走到我们现址，然后带大家看现代的工艺。出台本参加嘅福建体验打铁，卢云义要分享福卡嘅三样历史，韩国神奇嘅故事。这里是阿公他们起家的地方，但是民国40几年的时候，45年左右啦，但他们从那个时候，阿公就开始就有去学打铁，因为那个时候很流行打铁嘛，新街这一带。然后他学成了以后呢，就来到这里开业了，跟兄弟一起，两三个兄弟一起做。无论系听人行嘅小朋友，都可以头一摆来体验打铁，知道东西啫。你要哪一个铁锤？好，小只的。应该是爸爸说的。OK。可以，现在试敲一下，对，没有错，好，很好。印象目前像这个第一个就是那个打铁，因为其实就看到之前想象中人们在做这种金属工艺的时候的一些动作，那看到目前小朋友他们在参加这样活动的时候，他们有那种兴趣，其实会蛮感动的。
我觉得应该是说，就是让他们可以看到，就是以前这些产品或是这些商品它是怎么制造出来的。那以前当然因为它是用人力的方式，那现在慢慢转型到工业嘛，就是说有一些机器来辅助，让他们去看到各种产业它在转型，然后包含它，因为早上的打铁的，就是先前打铁，让他看到说，哎，以前它是怎么做，那演变到现在，让他们有这样的概念，这样的。就是那个锤子有点重。然后要先拿一个锤子，先夹那个烧好的那个铁片，放在一个台子上，然后用铁锤这样，然后敲好的时候就放进那个水里面。杜云姨必定会在烟，都会共一个秘密，除了油浆和脂肪的天蛋，同大草文创商品以外，还添片贵邦的文化顺利修理行的法通。我们会有一个简单的导览制，带大家看现在的制造流程是什么样子。然后呢，我们整个流程结束了以后呢，会带大家就是做小刀吊饰的体验，磨刀。那我们是用手工的部分去磨，不是用机器磨啦，这样比较安全。那我们就是简易的体验什么叫磨刀。主要是做社区营造，就是有很多多元的方式，然后可以跟社区一起互动，然后让社区的故事可以推广出去。那韵如这边就是他透过这样他自己家族的故事。那因为在中壢这一带，其实过去也蛮多这个同样的产业。那他透过调查去认识这个在地，然后也把在地的故事记录下来。那接下来他就是去思考，哦，他可以用什么样有趣的方式，然后传递出去，让其他外界的人其实也可以透过这个方式来体验，然后认识中壢这个地方。修理行法通未带电梯架，对于卢婉仪家讲，一开始自己都冇嘅，修建动铁嘅环境同啲事，前面未行到加粗经验嘅都会讲错。我们也会有一些集章小活动在等一下的地方，也会有一个就是让大家就是回溯自己的文化食谱的部分，让大家去思考一下为什么就是厨到现在虽然很多人不下厨了，可是每一个人都有自己的文化饮食习惯，可是如果大家可以慢慢的去找回自己的这一块东西的话，某种程度也是在完整自己，然后让大家找回。中壢三宝大家知道是哪三宝吗？镰刀、花生糖、牛肉。答对了，太厉害了！我们是中壢三宝之一，我们是镰刀的现代版。那以前在最全盛的时候呢，我们在延平路的地方呢有186间，那现在已经都收掉了，因为我们的农业已经不再需要使用镰刀这个东西了，都机械化了。佢咪用肩部来收肩，上过传承都会共意嘅人言而归，同时咪分享自家对料理同都会自己嘅连结想法。那为什么我会想要做这件事情呢？就是因为有一位阿嬷，她把她的刀还回来，就觉得那把刀就这样还给我了，这么可惜。那把刀里头一定承载着那个家人许多的记忆，许多的爱。那我想要告诉大家的是，你的爱是什么味道？希望大家可以去找到自己的味道，就是因为现在煮饭这件事情也是越来越少了，再加上这个产业真的也是在凋零了，也没有什么人在做这件事情，所以我觉得就是能够把这个产业能够让大家认识，我觉得是一个很荣幸的事情，可以让大家更认识这个产业之外，也可以借由这个产业，他们可以回溯自己的人生，然后去寻找自己的文化食谱。天中除了风霜做独贵的结婚重要流程样平行归美食之代的民众行业都共创女仆参观，就是我们刚刚的第一站，大家可以看到我们的第一站是剪床，对不对？我们的制造流程，那我们的剪床呢就是长这个样子，它在运作的时候就是这么大声。对土壤土味的制作流程都每一台机器是用的原装的，因从还有老师傅示范，每本参加的民众印象动情。那接下来我们就要介绍一下我们最重要的核心的地方，我们的热处理。我们的热处理 就像一个大烤箱一样，就是左后方那一台。最有趣的应该就是那个，就是看那个影片，把那个一片那个铁放进
那个炉子里面这样烤，就感觉那个铁要融化，敲打，然后和那个看影片跟参观刀子。那时候老师有说什么刀子有三层，然后很多刀子，然后有不同品种。我们主要是协助他们去做跟社区互动的这个角色。那我相信他应该其实是有蛮长一段时间去把他过去的东西整理出来。那也透过这一次，因为他要接下来要办这样子体验的方式，那他势必要去梳理他之前过往的一些记录，然后甚至说跟在地的互动啊、调查，然后可能相关产业的一些记录，他都把它整理出来，然后才可以透过转移的方式，然后让大家都可以来认识中壢鎮的镰刀的这个产业这样子。主题参观工厂，每代的民众自家来做文创品，让伊会做一只西洞的雕塑。仔细看摸手上的小刀是不是有点刺刺的？所以呢，我们可以用几种方式，一个是这样子贴在桌子上，这样子研磨。然后呢，我们等一下呢，尽量统一一个方向。大部分神奇的塑造体验，民众就感受味道传统技艺的体片味的。其实要做成一把刀，并没有这么容易。那而且它很多细部工艺，其实很多我之前只是知道大概会要这样做，但其实有很多美感，其实是要到现场来看才知道的。那另外在制作这个小刀过程中，其实也会感觉到就是自己好像有在融入这一块活动当中。美容家中贴片带点声音的对听音韩国红丝古本以外的知识。因为平常蛮喜欢就是带小朋友一起参加就各式各样的体验活动啦。这个我觉得应该说，因为我觉得刀艺感觉是一个比较传统的工艺啦。那其实我觉得应该是在市场上也是慢慢没落，我觉得其实应该在外面 是找不到，像我们桃园我们也自己也看不到，所以那时候看到这个活动的时候就觉得哇很特别，就是觉得说一定要赶快参加这样子。就是在磨的时候感觉就很辛苦，蛮好玩的。然后有很有趣，可以学到东西。印象最深刻就是手工自己做刀子，然后要去做很多部分，就是要去先用砂纸啊，然后呢再用磨磨磨磨磨，然后呢再去变成一个小吊饰。同福卡传统的声音，用神奇的道义文化顺利发通，表现出无穷用的形态。比对无天错，未做地结合父权的计杀棋，无就会好搞，展现韩卡导演的容貌。例如现在刚开始把自己家里的这样的在地的产业，然后转移，然后呈现出来，它接下来其实可以更扩大，然后让不同。社区或社群的单位都可以来认识这件事情，他可能可以走进学校，甚至跟学校去做合作这样子。对，用可能通过108课纲这样新的方式，或是去跟学校的老师讨论有没有什么新的可能的教案。我希望如果未来这个的响应大家很喜欢的话，我觉得这是一个很不错的推广方式，就是真的可以不仅让我更了解自己，也可以让更多的人了解这个产业，我觉得是一个很棒的方法。我觉得就是做这件事情就不是只有我而已，而是整个历史中壢的历史了。我不仅只是代表我的这个品牌，还代表着中壢的文化，中壢的历史，也代表着我们的这个产业的历史。用现代后生人的新想法、新的创意，上少加速传承下来的多位工艺同技艺。未经过体验少林行法通同总纳，未去杜渊义心中的一块通体的历史，用木匠用的方式来延续下去。同时，每套每一个有神明、有故事、没有灵魂的都会，打造出韩卡多新的可能性。